哎，当心！纪凡，纪凡，我就那么比不上纪凡吗？他一声不响离开你那么久，有考虑过你的感受吗？可是你不是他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纪凡，别追了，那不是他。你让开！灿灿，让开！你还不明白吗？如果刚才那个人是他，那他为什么不回头？承诺不语就是拒绝，刻意躲闪就是答案，不喜欢就是不喜欢，不爱就是不爱，你能不能别骗自己了？是我有病，我自作多情，我是个大情种，你满意了吗？你别喝了，你现在这个样子跟纪凡还挺像的。纪凡，纪凡，纪凡，又是纪凡，你没人家活不了了是吗？能不能有点出息啊？可是他是因为我受伤的，至少告诉我他现在怎么样了，或者他想要分手他就直接说啊，我会答应他的，为什么要这么折磨我？算了，醉完了之后记得想点看。我去上个卫生间。嗯，你小心点。嗯，好。没事吧？纪凡，是你吗？纪凡，真的是你啊？这么长时间你去哪儿了？你不知道我一直在找你，你回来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啊？我们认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干嘛呢？下次走路注意点啊。不认识，应该是喝多了。